多天嘛，这个特斯拉 Model Y 19年的，然后咱们换一个加湿器，然后看一下就知道了。这个只要跑到8万迈到9万迈就废了，8万迈到9万迈都废了啊。然后这个更明显了，这个更明显，能看清楚吗？然后咱们这跟新的做个对比，这对比很明显啊，都不用我说啥，说多了没有意义哈，你们肉眼都能看得见啊。实打实的，这边已经拆下来了，然后现在给它装上去，然后就完事了。那边已经装好了，然后一天搞一台，天天搞，兄弟们就这样啊，赶时间，赶紧整完，有请下一位登场。